GM Beta 3.11更新了主题活动，这次的主题活动与法老有关。主题活动的风格偏向阿拉伯风格。路上分布着许多的活动。降落伞与落伞声音改为了与端游一致。新增物品藏宝图，但是目前官方没有物品描述的作用。wrong to say I wouldn't change a thing, 'cause in the story of our lives, the best of times through color glass, time goes on enough to let me move on past, but every little now and then it creeps on back to shade my smile.拾取该物品后，投掷会被飞出去。甚至还有摔倒效果。有棒，这盒子怎么也打不掉。到达地面主题区小镇。物质丰厚程度也是一般般。投掷传送门法杖后会生成一个传送门，人物可以穿过去。不仅如此，投掷物也可以穿过去。
在此次主题活动中会掉落大量的空投。空投会掉落高级配件，应该也是 bug 的原因，在空投中找不到新版 P90。新增飞毯载具。只能到达70 the km/h。防空洞更新为1个门。应该是没有捡到钥匙的原因，开不了这个门。药物手雷扔到敌人上的效果。Victory belongs to us. 吃鸡之后的胜利之舞应该是没有下载，要不了垃圾运镜。其他更新了家园系统。建造方面和平精英一样，和 WoW 有些区别。